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轩的实况，我是轩古烈，要不要晚一点？希望恋曲哦，对，我基本上已经算是很久很久没有录新的实况了，然后暑假也快要结束了，所以我不太确定在开学以前我还能做多少实况出来。不过，因为我最近很忙，因为我最近都在准备专题的东西，然后三不五时就要跟同学互相讨论一下进度，所以，其实我上一次录实况应该是在八月初的时候，那个时候我花了三天的时间就把大概是十二集吧，十二集的《孤孤神社》全部都录完，花了三天的时间录了十二集，然后那之后就一直处在非常忙碌的状态，然后。对，然后我就想说，如果能有空的话，还是录一点实况，对，然后就是一直到今天才有抽出一点时间可以录一点实况，然后就是我想说，反正我们也是很久没有玩希望恋曲，那就来玩一下。嗯，对，然后这一集我主要想做的事情，就是因为我上一集在哈戴尔修道院打毛毛虫嘛，对，然后我先进去吼。有个看官跟我说在那个咕咕森林可以有更多的毛毛虫可以打，我不知道是不是真的哦。不过我玩了这么久我还不知道这件事，不过既然都有看官这么说了，我们就来验证一下哦。咕咕森林在他跟我说在咕咕森林有那个毛毛虫可以打哦，那我就猜想哦，你既然都这么说了，那他应该是在那个就是咕咕森林往哈戴尔修道院的那个 ward 的附近应该是会有毛毛虫栖息的，然后我就来验证看看，因为那个地方我的确是比较少去啦，那如果说咕咕森林是有生毛毛虫的话，应该是在那里，其实应该是有的啦，这点我可以确定，就是因为比方说，我们现在咕咕森林主要不是我们修道院主要栖息的怪物是毛毛虫。那我打下机器人。如果说这边主要的怪物是毛毛虫的话，那我们会在咕咕森林到哈戴尔修道院的那个附近，会出现一点点哈戴尔修道院怪物。虽然地图是在咕咕森林，因为它接近修道院，所以就会出现修道院会有的怪物。大概就是这样啊，所以我可以确定的是这边应该会有毛毛虫，但是我不知道很多欸，是有看官跟我说很多我才哦，真的哦，那我们去验证一下是不是真的很多，那我们现在就要去验证哦，我要看这个看官说的是不是真的哦。然后我其实也不知道，我最近其实都不知道做什么欸，自从领了新手福利然后越级打怪之后，我突然发现其实我很少在接委托哦，好，这边的确很多毛毛虫，没有错。不过多吗？其实是蛮多的。不过，其实在这边打毛毛虫的话，会有个问题，就是没有空手道毛毛虫。对，哎，等一下，这是41等的，我怎么快遇到变种的毛毛虫？等一下，我该怎么做？我要狂开技能，对不对？等一下，我的技能不是，我的技能只有这样啊。不是，欸，我被他打一下会往生嘛？我被他打一下会往生嘛？等一下，等一下，我记得那个 SAA 没有啊？我记得之前我在看那个有一个，各位看官不知道有没有听过一个网络知名图文作家叫那个人类超有病。然后，等一下，我赶快走。他打我一下，他有打我吗？对，人类超有病。他之前 po 了一篇贴文，算是勾起了大家不少童年回忆哦。他就是说四个常见的摩斯密码，包括那个玩具城的组队任务的那个什么123啊，321、123、3321、123，对，还有那个还有其中一个就是那个希望的那个。连续技的按法，然后我想说我学一下他的那个按法，结果发现我居然失败了。那个应该是最好的那个按法，然后我都是按那个、ASSDD， 然后我发现就是他 PO 那个，那可能是一般玩家都是用那个按法，
可是我没有特别在记啊，我就是 A S S D D。然后就是人类超有病，他就 PO 了，就是可能以前大家都是那样按的，可是我没有特别记，所以我就是随便打，我就是 A S S S D D 啊。啊，打一个41等的毛毛虫，我看一下现在打毛毛虫的经验还是蛮多的，不过打那个会更多，就是打那个空手道会更多，所以我们今天得到了验证哦，就是这边的毛毛虫还算多，而且重点是，其实有空手道毛毛虫，只是我们现在看啊，整个地图望过去只有一只啊，但是如果你要打很多的空手道毛毛虫，你在修道院其实是办得到的，好啦，也是有啦，就是今天跟这个看官跟我说的没有错，而且这边重点是我现在这样看过去，这个怪物的密集度算是蛮高的，所以你要说这边适合练功，我觉得 OK 啊，合理啊，只是其实空手道毛毛虫也不一定要打空手道毛毛虫啊，空手道毛毛虫就是比拳击毛毛虫还多一点，现在这边有一只，好啦，也是有啦。所以这位看官说的没有错，姑姑森林更多，有更多吗？主要是密集度的关系吧，因为你看毛毛虫它只能生在这个地区啊，它只能生在这一小块的部分。那你如果说哈戴尔修道院的话，它是整张地图都是，所以它的密集度可能就不会那么高。这样说应该没有错吧？然后。反正我们觉得不行的时候就要喝个药水。好，所以我们今天是要怎样？我们今天是在这边打毛毛虫打一整集吗？好，真是太久没有实况的时候都会不知道该说什么。我们现在有大量的蚕丝跟五彩丝，这以后可以解委托。不过我估计那个委托大概也要三十等的时候才能解吧，因为它有任务的那个等级限制啊。啊，因为我都忘记看那个怪物打我多少，这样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要喝水。我思考一下，今天除了打毛毛虫之外还能做什么？我们要回去那个吗？姑姑森林的那个村落看一下吗？因为我会回去那个村落，主要就是当我要换武器的时候，还有就是当我的鹌鹑蛋的耐久度不够的时候。不过各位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换了新手装之后，基本上是不太需要回去我们的主城镇换装备了。所以，换装备的话，暂时是不用考虑，鹌鹑蛋的耐久度也够。所以我们到底要做什么？我们到底要做什么啊？各位看官，我不知道哎，我真的不知道。我自从越级打怪之后，其实你就很少需要回城镇，你就一直打怪就可以练功了。所以今天是要打毛毛虫打一整集吗？不知道哦，又升等了，我拿到了一个麦，然后我看一下，我已经很久没有点数了啊。还有一点就是，如果说我想要知道我的点数要怎么分配的话，其实我可以去点我的，就是看装备，就是你去武器店。你武器店看一下，比方说比你高个10等、20等的装备，它的要求能力点数是多少，你就可以知道怎么配点。然后先打吧，因为我觉得重点是那个啦，我要知道怎么点我的技能，能力点数的话还没那么急。可是我现在只有3点哦，然后我接下来应该是会往物理攻击这一点去分配，所以这边是魔法力吗？这边不是魔法力耶，魔法在哪？这是魔法吗？不是，哪一条路是魔法？总之那个我应该先搏一点，因为我现在是想往物理攻击的方向去走。等一下，奇怪，我记得之前是风的内心，好，兔子毛球，感觉很像，对不对？是不是？兔子毛球跟风的内心不觉得很像吗？好啦，那个我看一下，应该我记得有一条路是那条路上面的技能都是魔法，有吧？之前不是有吗？等一下，为什么每次我在认真研究的时候都会发生这种事情啊？还有一只是不是？哦，没有学习技能，没有吗？
魔力之雨、爆弹分裂、欸、哦，魔法力218，可是这个好远哦。哦，这里吗？魔法力800，哦，这里啊，这四条都是，所以这一条路我就不会走。然后，所以我主要应该走这两条路啊。然后我看一下，我下一个要配的技能应该是恩乱击嘛，弱点攻击应该是这个。然后这个的要求是多少？乱击 LV5，所以我现在要配这个，我一定要先配这个。好，点数不足，所以要练更多的灯啊。好，各位看官，我觉得差不多该说一下，就是我之前曾经很脑残的要点敏捷，就点到智力，然后我智力就有12，就是完全没有任何的用处，所以我真的是很呕、哦。我觉得我要找时间去重置点数，我只要花点，对不对？是吗？总之我很难过。好，敏捷跟精神，所以我觉得我先回去村庄看一下好了，因为我们还是不能一直一整集都在打怪啊。然后我觉得既然我们的主城镇，我们猎人的主城镇是在姑姑森林那个小村落，我们偶尔就要回乡探访一下。而且其实我们现在是新手时期哦，新手时期其实对那个你能力值的需求还是蛮高的。你如果没有定期在配点的话，你没有办法发挥那个等级应该要有的爆发力啊、哦！这边有一个法师姑姑打一下，开技能哦，不用了。其实呢他那个很脆，就是法师姑姑嘛，因为他是法师系的，所以就很脆。不过他远距离攻击就很烦哦，他远远就可以打我们，就像我们弓箭手一样。对啊，所以我说，如果说一开始没有定期在配点的话，其实那个你会无法发挥。你现在这个等级应该要有爆发力，虽然我不太确定是不是如此啦，因为等一下我看一下，奇怪这个路怎么那么难走？我不太确定是不是如此啊，因为我们现在穿着新手装啊，我不小心按到怪物，我应该要这个角度。不过我觉得还是点一下、喔，因为我们既然都已经在越级打怪了，那我们当然能力值能够好好的配的话是更好啊。虽然我觉得。我不小心点到智力真的是硬伤、啊。我们现在已经等级已经不高了，然后我还点错，就很呕啊。找时间再去配一下，我不太确定现在能不能够不花点的状态去重置能力点数。其实现在看到我们多配了7点的智力，你会觉得蛮伤的啦。但是所以你等级越来越高，当你的等一下按错了，不是这里，看错了。当你的比方说你的敏捷已经来到了200多，你的力量不是你的精神已经来到了100多的话，其实你的智力多了7点就无所谓啊。但是现在不是啊，现在我们的敏捷是 29， 我们的精神是 16， 那我稍微点错，我点了7点智力就很伤了。但是那是因为我现在是新手。我看一下牛皮是不是？那我就给你吃动物皮啦，这不是显而易见吗？我看一下、喔，0.6，真的是很难升哎、欸。而且我记得它应该要突破个不知道3%还6%，那个幽灵标志才会消失。好啦，没关系啊。哦对哈，我忘记这件事情了，我忘记我还有任务可以解。好，没关系，我们今天至少把我们的正事做完，就是。看一下能力点数啊，我们可以配到很后面哦、喔。真的诶、欸、我们先参考那个好了，参考3319好了，就是敏捷33，然后精神19。我应该是要点精神，就点到智力去了啦，因为就会以为那个啊，精神在敏捷的下面，真的是很可惜。好。我看一下3922好了，敏捷39好像会不够欸，然后精神22，好，这样就够了。然后我们现在在那个姑姑森林，其实离那个乐园镇是蛮近的、喔，不过我们现在在实况，我们省时间，所以我们就直接去找马夫吧。
而且我不知道我之前的实况有没有讲过，就是我好像是打怪吧，掉红宝石是不是？应该是红宝石，所以我现在已经没有生活费的问题了，就基本的生活费已经没有问题了。你只要在这个游戏里面打怪，或者是钓鱼，你弄到一颗水晶，或是红宝石，或是钻石，你一辈子不愁吃穿，好不好？就是基本生活没有问题。我们先去乐园镇，对嘛？我们要去乐园镇图书馆。话说回来，图书馆在哪里啊？这边有标示吗？哦，有有，很清楚。对嘛？要去图书馆。所以解这个任务，如果说你生活费没问题的话，其实是很快的。你只要先坐马夫到那个乐园镇，再坐马夫到哈代的修道院，解决。非常轻松，非常简单哦。图书馆应该是在这吗？看一下哦，图书馆应该是这里吧？哦，有有有，图书馆它是露天的哦，它不是进去一个建筑里面跟它对话。好，这是卡特斯，应该是图书馆员哦。我为什么要拿着书，好像要打架一样？是不是用来打架的吗？嗨，你好，请问有什么事情啊？那边我们说我要订购艾亚的书。啊哈，那个小姐哦，哈哈，那个专买闲书的小姐哦，我放在哪呢？吃花生巧克力派的时候，你不用说的那么仔细啊。啊，在这，嗯，拿去吧。哦，这是拿书在打架，你是把书当武器就对了。好，我们看一下，这就是什么花生巧克力派料理书哦，就是花生巧克力派啊。好，还有没有什么任务要解？我好像没有哎。那我们就直接去找。最近的马夫应该是在哪里啊？我们方向是这里，对不对？哪里？我们方向是往下，然后我们最近的马夫应该是就往下吧其实看起来都差不多啊，不是吗？好啦，今天感觉也没有做什么事情，其实也还好啦，我也没有打算要做什么正事啊，只是就是走错了。只是就是录一集希望恋曲，因为这种系列的实况就蛮日常的、啊，就是做一些你平常玩希望恋曲的时候会做的事。你新手时期在做些什么，我们的实况就做什么了。好，我们就直接进到哈代的修道院。不过我还是有为各位看官在着想啦、啊，我们能省时间还是尽量省时间啊。我可以用走的、啊，我还是用坐马夫的方式直接来到这里。好，我记得这任务不止这样而已哦。地上花生巧克力派料理书籍，谢谢。你不知道我多想要买。对，又有任务了，要不要帮忙啊？以前帮过我的那一位不是吗？我想在狮子城书局买一本一直想要的一本书，我可以再麻烦你帮我带回来吗？好，谢谢，你好亲切哦。来，写在这里，你拿这个给狮子书局的老板看就可以。哇，你看他去乐园镇。买了一本书之后，他现在想要去狮子城买一本书，所以我可以大胆推估他第三个任务，他还会有第三个任务，然后要我们去欢喜城的图书馆买书。各位看官觉得这可能性有多少？好，我们坐马夫直接到狮子城，所以我真的是非常的为各位看官着想。我可以走路去的地方，我直接坐马夫去了，就花钱，然后直接传送到其他地方。算是非常的为各位看官着想、哦，为了不要让我们的实况又臭又长，图书馆在这里。好，我们录了18分钟，感觉是绰绰有余啊，说不定今天这一集就帮那个艾娜跑腿就好了。所以我们本来要做什么来着？我们就只是一直打毛毛虫，然后一直去我们的姑姑森林的村落。看一下能力点数到底要点多少，然后就帮艾娜跑腿了。话说回来，我们是不是应该要那个啊？应该要多多练等啊？我们这个实况的主要目的是不是为了要练等？好啊，无所谓，反正解任务也是一环啊。你们玩游戏不能只有练等而已。好啦，这个图书馆员的名字真的是很酷炫哦，他叫印第安纳琼斯的夫人，其实是印第安纳琼斯啊，只是。这个官方很有梗的，帮他稍微改几个字哦，真是气死了！一天到晚在那边探险的，到底是在冒险还是玩乐啊？真是受不了他，哎，不知道在说谁，感觉是一个老妈子哦。然后她的老公天天跑出去玩，然后她就很难过，很生气。
好，请问你怎么了吗？哦，是冒险者，那正好，请问你在路途上有遇过我丈夫吗？他是个博士，很喜欢探险，一天到晚都不在家里，真是气死人。哎，不知道他在外面饭有没有好好的吃，吃的好不好，真是让人担心啊。在外不可能吃的好啊，这冒险者真的是感同身受，非常的了解。是啊，每次他要出门，我都会帮他做一些食物，让他带出去吃。我很喜欢煮食物，特别是为了他，但最近他常常突然跑出去，我都没有时间准备。对了，我想帮我老公煮一些食物，只是材料不怎么好找，我现在无法离开这里，所以冒险者，你能帮我找找吗？我记得这个任务要求的东西都很难找，我们先看一下要什么。啊，谢谢你啊，我这边有个清单，你看能帮我准备上面哪一道食物的材料吧。感觉都不好做啊，我们先看泡菜锅要什么好了。100个萝卜跟一个矿泉水，这个还蛮好做的。矿泉水要去哪里生啊？等一下，矿泉水，希望炼器有矿泉水吗？好，无所谓，我们现在的主要目的不是这个，赶快去跟他要那个，赶快，图书馆，这里不是图书馆吗？好，我是不是去错地方了？不是图书馆在，在这里，这边有个问号啊，我刚刚没有注意到。我跑去接了一个莫名其妙的任务。欢迎你来，我这边准备了新刊书籍，你要看哪本书呢？我们说我们要订购艾娜的书。你也是拿着，现在这个游戏里面的图书馆员都喜欢拿着书本在打架，对不对？真的是把书本当武器哦，都不知道这边是图书馆还是铁匠铺了。你说的是在哈戴尔修道院那个小姐啊？她真的是位相当认真的小姐。他以后一定会成为一位出色的厨师。我找找，我另外收起来了啊，在这里拿去吧。哇塞，这个艾娜小姐也是特别的出名啊。乐园镇的人知道她，狮子城的人也知道她，所以我们也可以大胆的推估，欢喜城的人也可以知道她。哇，真的是整个希尔特世界都知道她，非常出名的一个小姐啊，以后真的是成为一个出色的厨师指日可待，好不好？好啊，我们直接去哈戴尔修道院，不拖泥带水，不三言两语，直接前往。好，我录了22分钟，有点累了。我先看他有没有第三个任务，好不好？我先看他有没有第三个任务。我真的很好奇这家伙的任务有几个。好，我们把书带过来。这次是花生巧克力蛋糕，所以下次是什么啊？花生巧克力松饼吗？谢谢，你都不知道我多想要买，所以这个家伙是专职花生巧克力料理的厨师就对了。要不要帮忙？哦，天哪，你好亲切哦！一般人都会中途放弃我交代的工作，他们觉得很烦。不，现在可以了，你等一下。哇，因为他的任务都是一直买书，一直买书，一直花生巧克力，一直花生巧克力嘛，所以其他人都觉得很烦。妈妈说，人家对我们的好处一定要报答。我这边好像有东西要给你啊，这里，这是爸爸催妈妈的时候的书，可以使我们有说话技巧的书。我现在太忙没空看，你看这本书说不定就会找到工作，尤其女孩子们，放在技能表情选单里，有需要的时候可以拿来用。哦，所以他第三个任务是派奖励给我们。我看一下技能，我有点好奇，我记得是什么团队组队任务的书。相关技能吗？我看一下是冒险团吗？还是这个猎人的知识？应该是这个，是吗？等一下，我没有耗到那个，我没耗到技能点数。猎人利用丰富的知识提升自身队员命中率，并给予持续挥 VP 的效果。必须在相同地区至少有一名以上队员，所以这个是算一个自身的 buff， 但它的好处是同时也可以加强到自身组队的队员，所以他刚刚才会说是可以跟人与人互动之间的技巧变好，但主要就是说是跟组队相关的技能啊，简单来说就是这样嘛，而且也没耗到我们的点数，所以这是他送我的吗？刚刚送我的是这个吗？我不太确定不过看起来应该就是了，我看一下还有什么，应该就是了吧？它应该不是放在新手技能吧？好吧，大概就这样子好了。好，以上就是今天的
等一下。好，以上就是今天的希望恋曲的实况。那这一集感觉没做什么事哦，就是去姑姑森林，确定那边的确有很多毛毛虫，还有就是去研究了一下我的能力点数，还有就是帮艾娜把这个一连串的任务都解完了。今天这一集就是这样。好啦，那我想今天的实况就先做到这边好了。Let's go to the episode。如果你喜欢里面的话，可以在影片的下方按个喜欢，别忘了在里面大力分享出去给你的朋友。想继续看下去的话，可以在账号旁边按个订阅。从现在开始，喜欢看的话，闭眼动静，顺便按下订阅旁边的铃铛。对影片有什么意见的话，可以在影片下方评论区那边。那你也是我最大的动力哦。也不要去粉丝团那边按个赞，顺便追踪我 IG。好啦，那我想我们就下次再见了，拜咪。看着这神圣的石头，神圣的散发着蓝色光芒的石头。对着他跪拜，他是如此的神圣，如此的耀眼，如此的散发着光芒的一个石头。